妈了个巴子，咋又这么迟啊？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。下回再算迟了，耽搁了大王练功的进度了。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，送进去。你老瓜怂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管他娘的，老子先尝了。小施主筋骨清奇，正相应着铜头铁臂。